还有跳舞，现在就是在学流行演唱。爱是你像心跳难触摸，画是你画不出你的骨骼。唱歌忘词了，然后我一忘词儿，我本来想糊弄过去的，结果发现糊弄不过去，然后把评委都唱笑了，然后那个就只能打个70分吧。跳完以后感觉评委觉得还那个表情感觉应该。